漫漫前路是徐小凤演唱的歌曲。漫漫前路原曲为日本组合 Fukunoto 在1978年推出的歌曲《我记忆中下注的雨》，作词、作曲山木康士。这首歌是日本民谣二人组 Fukunoto 的第六张专辑，于1978年7月21日发行。山木太是 Ramaki Yasuyo， 1950年10月22日出生，是北海道札幌市的民谣歌手，民谣二人组 Fukunoto 的前成员。吉他手兽医 Ramaki 是他的侄子。3, 4